我们经过了一个那个洗手米，他靠，还有一个牌子而已，这样经过而已。我开车带着我妹妹，他就说惨了，我说他什么惨了？他说我晚上会发作，真的当天晚上就发作了一直哭闹不休。那时候我跟我大姐看到这种情形我们就立刻跪着为他按手祷告。几次按手祷告，这个孩子就安静下来，安静下来。我妹妹就站在那里看见神的大能。之后她回去就天天为这个孩子，还没有睡觉以前。一定要好好呼求主名没有呼求主名就不敢睡觉。这样的过去这个孩子不用收金了，就好。后来我妹妹就很快的就受尽她就过了这个教会生活，对不对？感谢主，我妹妹也得救。最奇妙的是我的妈妈我的妈妈在我这个搬回来高雄我之前都在台北也在台北那边工作，在那边服侍。那在6年前搬回来高雄。那我妈妈在搬回来的那一年她这个也是虽然我妈妈是已经看到我们这么多孩子都信主了我妹妹还没有信主，她就叫她赶快去信主。我姐姐还没有信主，她说你还光听去信主，她自己就不信主了，她就叫我妹妹去信主，叫我姐姐信主，她自己却不信主因为她觉得到处都是神，她真的是一个寻求神的人。在乡下，我妈妈也不认识字就到处拜，到处拜。以前跟着我姐姐拜，我姐姐进主以后就跑到慈济里面去了，跟着她的这个老板娘最好的朋友，一直在慈济里面待了很久的时间一直分辨不出到底哪一个是真的神所以她这个就在我搬回来的那一年那主也怜悯给他的一个环境他那时候这个肾脏结石没有处理好之后非常严重的发炎那在长庚那边这个导致那个败血症那当时败血症又休克医生觉得说这个是非常的困难也开了2次的那个病危通知那一段时间里面我们这个迫切的为他祷告很多的弟兄姊妹都去为他祷告。他在家务病房里面，很多人为他去为很多弟兄姊妹为他祷告。然后这个全省，我跟我姐姐妹妹分布在各地很多地方的人都为他祷告。然后连印尼、新加坡弟兄姊妹也为他祷告。那当然同样的慈济的人也常常去看他他去看。就在这个段的时间我妈妈突然间里面突然间她只记得说怎么好多人在为他祷告他是跟我醒了以后，他自己做见证他跟我说那时候昏迷这种血压大概40左右而已他就给我感觉他只听到很多人在为他祷告。那时候他的心就在那个时间在家务病房里面就向着神打开了。他就跟主说主主耶稣你若我改当好凯我就教阮后生这回来信你。主就听他这个祷告，实在是医治了他他这个没多久他就从家务病房就出来了出来之后也很好。他本来今天是要来跟我一起做见证他因为路主那边这个有一些活动明天路主那边有刚买的照会有些活，所以他今天没有来下次有机会请我妈来这里一同的诉说主的见证。妈妈就在那段的时间里面他实在是厉害的摸着了主，里面就向这位主祷告。那主拯救了他。他还没有出院的时候就开始在病房那边信收还没有受尽那时候他还要开几个刀还没有受尽就这个劝人家信主了。那我妈妈是虽然看不懂圣经但是她每天读这个高峰真理、诚心圣言，他去读然后天天打电话问我在这上面这公这下啥回他看不懂报纸圣经看的蛮多的天天早上起来在那里读经在那里祷告，对不对？感谢主今天他主赐给他这样的渴慕，真的一个转变。主的话是信实的，信主耶稣，我和我一家都必得救。弟兄结婚以后其实婚姻生活对我来讲是一个蛮大的转折点因为我们2个是个性完全不同的人，可以说一个在东，一个在西那想法、观念文化背景是完全不一样那我真的无法想，如果不是主在我们中间做调和，我真的无法想象我们2个可以这样相安无事在一起生活。对我觉得真的是借着主主在我们中间就把我们的不同变成是互补，然后借着这些不同，就叫我们彼此提醒，也借着这些不同叫我们成为在教会生活中很好的配搭。那我觉得我在教会生活当中也学到很多。那我记得当时
每个主日会后都会我们一起用饭嘛。那我就从一个完全不会做菜的新手，那因着弟兄姊妹当我的那个实验品到今天我是可以做出三四十个人吃的饭食都没有问题。阿妹，是在教会生活中得到很大的成全和帮助。那弟兄姊妹也很多弟兄姊妹很多的家是我们很好的见证和榜样。那虽然我是过得蛮喜乐的教会生活，但是我对主真正有经历有摸着是在我那个生产前后。我大概离开电视台以后，我后来到一个基金会里面做编辑。那其实那个工作环境就很单纯，然后我也蛮喜欢做文字工作。那但是因为要即将生产，那时候我就跟弟兄有一些考量，就觉得说，必须要自己带孩子，觉得孩子要自己带。那我就决定放下我的工作。那因为当时我弟兄在全时间服侍，那我们如果我放下工作的时候，对我们来讲是有蛮大的压力，因为那时候我们在台北租房子，那每个月的租金就要16000。那我就想说。但是我们虽然是觉得说，经济压力很大，但是我们有这样的信心愿意就是放下我的职业那我们就在主面前寻求祷告但是主也是为我们开路对啊，当我觉得说，需要这样做的时候，我就跟我老板开口嘛。那结果没想到我老板就跟我说，就叫我结婚，就叫我生产以后就把稿子带回家去做，他薪水照给。然后这样子，我这份薪水就一直领到我回到高雄，然后我弟兄从全时间退下来找到工作为止。我觉得真的，如果不是主做的我不敢想象世界上会有这样的事会临到我。对啊，那在生完老大坐月子期间那他刚好就被发现说他有血颈不晓得你有没有听过血颈就是他的胸锁乳突肌从这边到这边有一条肌肉叫胸锁乳突肌，他这边有硬块，所以他的脖子是无法自由转动，他就转不过去，因为他硬块在这边。那所以我那时候发现有这样的症状的时候，就必须到医院去做复健。那时候就复健师就要借着按摩做超音波，然后就把他头这样硬转，那就是在1个礼拜要去2次做复健。那我在家也要常常的帮他做这个动作。那当时对我来讲是压力是蛮大的对，因为这样子的孩子等于说你时时刻刻都要一直叫他转。但是我觉得这件事也十分提醒我，真的主给我们很多机会让我们转但是我们却像主是硬着颈项不可以自己转，那就只好让别人硬转。对啊，那是真的非常痛苦，因为他每次去被转都是哭得非常的厉害。对啊，然后他的状况也非常的多像他的睡眠很浅大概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他就活力十足。然后睡觉的时候，我只要像我在看稿子，只要一翻页，他就醒过来。所以我那时候我的时间呢是完全被他破碎就没办法做自己的事情。然后他的小毛病也很多，常常鼻涕一流就是好几个月，然后耳朵里面又常有一些黏黏的东西然后那时候去看都不是要命的大问题但是去看医生，医生又解决不了。对啊，那有一次我就记得他那个鼻涕就这样一直流了好几个月。那很多弟兄姊妹也跟我讲说，那可能是气候的关系没办法，这个问题是没办法解决。但是我在想说，这个总不能这样一直下去那我就向主祷告，就是求主来医治他。可是没想到真的我祷告完的隔天之后就鼻涕就不流了。对啊，其实以前也有姊妹曾经跟我交通过，就是有孩子的病他们是怎样跟主祷告祈求，但是我那时候都是听听就算了，因为我觉得好像不太科学，而且觉得说不可能有这种事，但是事情就这样发生了。所以我就学的秘诀现在孩子生病我不是先去看医生，真的是先要寻求主，向主祷告，唯有主是我们唯一的拯救。所以主在我们的里面实在是又活又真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实在没有办法一一的诉说。我们实在经历这位主在我们的人生里面，没有这位主，我们的人生实在是不完全的，不能完满的没有这位主我觉得我也没有办法从我那种封闭的乡下孩子怎样的敞开我的心向着人敞开我的心没有这位主我的姊妹这个高傲的个性我不晓得能够怎么样来跟他相处在我们的过程中实在是满了这位主天天的与我们同
同在。对，所以我们在那时候我们结婚的时候，实在也是很喜乐，很想把我们的家完全的奉献给主。阿门。我们巴望我们都能够一直来服侍我们的主。阿门。实在是觉得这是我们人生最有福的一件事情。因为孩子常常跟我祷告，他也说主啊，我要服侍你。我们要侍奉你。我觉得这是我们人生能够最好的选择，也是最好。